零还是一米？
和小李还有他的兄弟们一起共同承担这份损失，所以我觉得不应该是不听其说。好啊，没问题啊。好了，我反方二辩，我什么我反方正方二辩，伐木工，伐木工。首先，你刚说啊，你发现有漏洞啊，就是，你说他们可能是自愿的，也有可能是他们机构组织的，对不对？有两个选择，对不对？是不是？然后你说他们这么画的，就应该，如果是自愿的话，那就应该是那个什么啊，小兵队长。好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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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你们在那边儿，我的观点不是小红和小明围观，怎么变成明星围观了？我无懈可击啊！不是，你们的观点不是小明跟小红对啊，他们说，那怎么找到人去围观？不用围观，他们可以共同去找人去围观吗？对啊，对啊，你哎，共同出来，目的是在你骑自行车是不是那个什么公园的自行车？是啊。你要是说不定啊，说不定啊，不会，考虑到兄弟一起承担，万一有人和那个人去的远小是兄弟，没有，那2000块钱可以是住坏了，哦，还是你说的，你说的钱，我值得的钱，哦，对，那你们都，我也以为是值得，你们是他们自己的钱的话，自己的对呀，万年，对呀，万年都值得好几的吗？他动起来把那个自行车撞坏了呢。第二集，小迪、小红和兄弟们有一天放假相约去游乐园玩耍。小明与小红提前承诺，抽到了什么就去做什么游乐设施。结果到了现场，发现是跳楼机。兄弟们拉扯了他们半天，括弧半天是指真的半天，括弧，他们也不愿意上跳楼机。那么，你认为小明和小红是不是应该为自己失信的行为而受到制裁？正方应该言而有信，他们违背了自己的诺言，必须受到严惩。反方。不应该，因为他们的确很娇弱，我们应该保护祖国的花朵。来，国家哥哥吧，我哥。那小明你先发言，他是反方。哎，不要叫。那小明你先别急，正方先发言。首先，等大便也快有。我觉得呢，在从我们中国能有的一个良好。品质就是诚信，这违背了我们中华人民的美好品质。所以说，来，管理官，他们这个说了自己要完成一下，但是最终却没有完成，所以我觉得，哈，应该做到。来吧，小陈。首先，我们的观点不应该。确实啊，是抽了啊跳楼机，确实不敢跳。但是我觉得有一点啊，就是万一那个小明和小红
每个人都是有底线的，对不对？万一他们是真的恐高呢？有恐高症呢？确实是受不了呢？啊，你想过了吗？说完了，说完了。来，小红继续。来，来小红，小红嘞，小红妹妹，小红。首先，小红和小明有可能是男的 ，OK。君子一言，驷马难追。圣人之有力，自胜人强。你有理智吗？你还当什么祖国的花朵 ？OK， 请不要跟我多细节对方的意见和他的小便啊。第二，你浪费了我的。你的神经在哪儿？你浪费了那个拖住你们俩的走命，你不要这样子走啊！小明和小红是不是浪费了那个什么拖你们俩出去做跳楼机那两个人的精神？没有，是不是精力？是不是没有？这是二正方二辩在回答，不是你，不是反方小辩在回答。OK。所以我觉得是个人就要讲诚信，就是首先不知道要去跳楼机。对吧？万一他们本来就他们也是盲车，对，他们也是盲车的呀，也没告诉他们是跳楼机。你为什么非要去挑战人家说第一方说话？万一他们两个有什么先天性疾病呢？做了跳楼机，万一对呀、啊，是不是？这只是个游戏和乒乓球是吧？认真你就输了，认真你就输了。来，有请正方，我被你坑到鼻子上了。反方一辩说，万一那人恐高。那你去成游乐园呢？你有恐高在家里跑步就跑跑步，你去当个秋千都可以啊！你相信去游乐园干嘛呢？啊，把他二遍，二遍叫什么？不要说话，反方再发一炮。来吧，我忘了。反方二遍，万一有几率抽到跳楼机，那你为什么要抽呢？你要去了去游乐园，你就要报好已经要去什么跳楼机啊，什么过山车的准备。为什么去游乐园就一定要？下。继续，凭什么你们要
江湖，己所不欲，勿施于人。把方式，请不要激怒我 ，OK？ 我觉得呢，不应该是应该，因为首先是他自己想要去，想要去跳楼机，因为他们从一开始就没有想要去，所以他们也是诚信的 ，OK？ 好，那么听完小红的发言之后呢，我们开始自由讨论。好，你是组合话筒吗？你是组合话筒吗？你是很娇弱吗？很娇弱是不是？Come on baby来。房产节目旁边这两天的影视广告好嚣张啊，怎么成为组合组长要有阳刚之气，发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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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苏杰云，左航，你在威胁？对，哇，同志们，豪放大声说，班长为人威胁。来来来，我直接走这边。可以，拿我们这儿。裁判，苏杰云，这不是白打，那不很气？好，现在正方三票，我们专家评判组同意正方的请举手。四票，举手吧，举手怎么？对不对？哇！哇哇好了，那么我们最后的成绩是正方有差不多八票，反方呢？可以了，对，七票。哇！所以我们这一轮的辩论赛是正方获胜。来，请听题：小迷年方十五。身材高大，括弧看起来，反括弧肌肉健硕，英俊潇洒。在某次和兄弟们买菜回家的途中，竟然因为体力不支，抱着冬瓜在街边摔了个四脚朝天。请问他是否应该从此开始举铁健身？正方，应该，真正的男子汉就应该十指转动一个冬瓜。反方，不应该，他才是一位十五岁的儿童。你明白吗？这个小明让人一个手的话，好像右边那个人手。好，大家听清楚了对吧？那就从正方一辩，张吉开始。我这样呢，我能告诉你，明年呢，我现在呢就能百斤称吗？人生的壮度也非常高吧？像我右边这个人呢，他我是八斤多了，但实际上呢，不是吗？但是我建议呢，他最好就是健身。强壮一下自己的身体。好，是我们的反方一辩，苏二明。我觉得儿童他应该真正去学习。买菜这件事情呢，不属于儿童应该做的事情，不属于在这个范畴之内，对不对？对面还说，必须要拿一个手指头转起一个冬瓜，这是危险的。我现在给你买个冬瓜，你能把这个冬瓜给我拿食指转出来？你能抱出来？现在就买。现在好，对面不要，对面不要是，做一些无谓的这种自我证明，因为现在呢，因为现在没有冬瓜，所以就像你现在说，我把这个楼给它支下来就可以。OK。再说了，大人有一个提大锄干活的大人嘛，对不对？啊，就是你看你记得拿不起，你不，你没有必要的，但是我们做，对不对？所以我就说，我花钱。反方辩解是不应该儿童来拿冬瓜。哎呀，危险！请我们
方，二位反驳，继续反驳。好，二斌，继续发表你的。首先啊，咱们苏什么斌？对方大斌苏二斌，跟他说，应该学习，应该学习，不该买菜。为什么15岁的人不能买菜？啊？你想想，难道儿子就不能帮自己的家长去买菜吗？啊，你这完全是在限制人家的自由啊！为什么不能买菜呢？你孝敬父母，你去买菜有错吗？那为什么不能买菜？难道而且一个人就只应该学习吗？就不应该有生活实践吗？啊，这方一点就是你的行为。你的观点，观点是能要一根手指放着冬瓜。我也说，我先说反驳了你的观点，然后所以说就应该去限制。哎，我去你妈！快点！可以，我记得。下一个，危险行为请勿模仿。啊，首先啊，这小朋友呢，15岁是吧？身材高大，肌肉健硕。他既然肌肉健硕，为什么连一个冬瓜都举不起来？而且为什么要去健身呢？健身是大人做的事，小孩为什么要做健身？举铁影响身体发育。他这个小 baby 为什么要去承受这么多的铁呢？他不太棒，像我们这种不需要举铁，照样有力气。那就是他自己的问题。好，有请我们的正方三辩。我就说一下正方反方一辩说的好，应该学习必然是应该学习，但你说不能买菜，为什么不能买菜？帮助家长做家事买菜怎么为什么不能买菜？监护人失职为什么不能？为什么失职？15岁了怎么失职呢？对吧？你只不过被报警了而已，而且你说不能失职赚多多，我还差点去赚篮球呢，就是不一辩。好吧，反方一辩不是赚篮球。他爸就说15岁举不起冬瓜，他看起来肌肉健硕，打了括号的，括号是这样的，打了括号的，不一定，而且是看起来，看起来，括号，天哪，举不起，对呀对呀，不代表他很健硕，对吧？所以说看起来肌肉健硕，不代表他很健硕，好吧？而且他身材高大，就影响身材发育，他身材已经很高了，为什么还影响身材发育呢？对不对？他为什么不去举举铁，争取把这个冬瓜能拿起来呢？对不对？所以说我这还是举铁。欢迎王峰，好，有请我们的反方三辩。对你说让小明来举铁，我认为是不对的。为什么呢？他说了，看起来小明健硕，对吧？他肯定是看起来健硕，但是身体的素质不行。为什么呢？因为举铁不利于长高，而且肌肉过多反而会引起体质的偏低，导致身体的不健康。再说，对于15岁的小明来说，单独抬走一整个冬瓜就是不正确的。从根本上来说，就不应该让小明来抬这个冬瓜，应该让工作人员或者监护人员来做。大哥，那你的二哥说抱个冬瓜，行不行吗？对呀、啊，谁不行呢？哎，不就是你不行吗？作为一个，那所以说你这个观点有问题啊！你旁边的人都知道的是，那你为什么就不能抱？谁办？好，我们在这方面先进行。哎，总的来说就是不应该让儿童来抬举重物，导致体质的偏低。欢迎我不支持小明举铁健身。好，这是我们的正方最后一辩。说这样，这个小明呢，身材高大，那就举不起一个冬瓜，且明显是气血不足而导致，应该从中医的方面去调理。健身呢，就相当于练内功。再获得一本很好的武林秘籍，先养好自己的内，然后再去培养自己的外。他已经有了，所以现在就差内，他就应该举铁。哇！说，他15岁，看起来身材魁梧，但是呢，他就举不起一个冬瓜，那是说明了什么？他肯定服用了一些不正当的药物，对，不正当的药物，对。万一他吃了什么蛋白粉，为了让自己看起来魁梧，所以说这个从最基础的方面，他是做了一个不正当的行为。第二点，15岁了，怎么可能不知道一个冬瓜有那么大？
他应该从最基本的方面讲，应该他让一个人去帮忙，这说明他的智力没有达到一个最正确的位置，对不对？请不要说这种人，那我没有说是你一个人，对吧？没有达标，这两点就是你的大。啊，小明不是我，小明我没有说他，对不对？那我们对啊，对不对？对不对嘛？那就说我们一念这边是应该学习的，但是他也不完全是只学习，他也可以帮家人做家务，但是他这种不用这种不正当的药物，就已经有问题了，吧？家长是不是没有起到监管的作用？说明家长也有问题。好，既然大家都结束了。那就开始进入投票环节啊！开始吧，闭嘴，就是说话，闭嘴，闭嘴，闭嘴，你闭嘴，我不用了，我正在笑。大家都进入辩论，对。那你就说我说的对不对？我觉得两边都有道理。你觉得他应该应不应该服用药物？对，是你吗？你是不是服用药？我不会。现场的专家评审们，啊，同意正方的举左手，同意反方的举右手，预备，三二一，开始。确实有手，哎，哦，哎，确实有手，哎呀，有手，哎呀，反方是有手，反方赢了他，对，我赢了。最后一题，请听题。小明到小红家做客，小红亲自下厨为小明做了一桌丰盛的黑暗料理。如果你是小明，你是否会微笑着吃完并感恩兄弟呢？正方要吃，我们要照顾兄弟的面子；反方不吃，我们要照顾自己的肚子。好，各位，这个辩题好吗？哎，好，现在开辩。现在请正方一辩。我是儿子，来，请。好的。啊，首先我们这边是要吃。好。对。兄弟，兄弟是什么？他像冬天的一杯热牛奶，给予你温暖。兄弟，在你孤单的时候能够陪伴着你。兄弟就像自己的家人，在你孤单的时候能跟你说话，在你伤心的时候能陪你一起难过，这是兄弟。朋友的心意呀，比天还高，比地还辽阔。那些岁月我们一定会记得。朋友的情谊呀，我们今生最要吃，要吃，必须吃。啥子？是吧？我。你这个想法就太粗鲁了，知道吧？糟了糟了，小二，你听话，你兄弟都不想给你面子，不尊重你，你还要去尊重他？我没有尊重他，我没有。他就是想看你的笑话，对吧？然后呢，他都不尊重你，你去尊重他干嘛呀？首先为自己着想。人是一个独立的个体，懂吗？万一吃了那个拉肚子的怎么办？吃了肚子直接溃烂了怎么办？那你这不伤害自己吗？去吃他的东西，我吃。他，你可以，他你这次不接受他，你可以就私下跟他聊一聊，缓和一下他的心情，
为什么非要在这么多人面前吃一个这么黑暗、这么恶心的东西，对吧？过，肯定得吃。因为无论怎么样，最起码我的兄弟不可能是做饭能吃死人的那种，顶多第二天拉肚子啥的，这也没什么，至少会吃死人，对吧？所以说吃呢还是可以的，最重要的不会死人 ，you know，you know，I do，you know， 你不会怕任何事情，只要在他兄弟，你就会相信他，信任他。对，如果你不是兄弟吧，你就不会信他，你会相信他，你不要做兄弟了，信任，不用做兄弟了，不用做兄弟了，你这辈子别兄弟了，而且挑拨离间，兄弟在那边，只要是兄弟。就认，会，难受一次，情谊有了，词儿，才这个做饭的技术可以长进，好长进，但是兄弟的情谊难长进，得把握住。如果说是好兄弟关系，哪怕是好子之间不见面。好好吧，这对兄弟那时候都只有两种可能，第一种是他本来就猜不出这样子，第二种都是他开玩笑的时候，但他开玩笑的时候他根本不会开这个赌博，对吧？哥，首先啊，正方一辩说啊，兄弟是要给温暖的啊，要感恩，要像家人一样，大兄弟是叫爸爸滚叫吗？不叫爸爸、啊、爸爸好、啊、爸爸换什么爸爸爷爷，然后说马姐说话，二遍说吃了不会死人，对吧？确实不会死人，那死人叫什么兄弟，对不对？还拉肚子，对，你吃了肯定会拉肚子。万一你第二天还出去玩呢？去游乐园，万一还玩跳楼机呢？对不对？很影响你这个发挥去操作。对不起，万一我们上辈子拉肚子呢？怎么办？你下次来吧。我跟你要吃，为什么呢？亲兄弟会亲自给你下厨做饭，而且他知道自己做的特别难吃，却还要为你做饭，为什么？因为他能够放心的把自己的缺点告诉你，说明他能够真正的把你从心窝子里把你当做兄弟。中国人常说，五十六个民族是一家，对吧？那么我这个民族是一家了，你们一个民族的还是兄弟，为什么就不能包容一下自己的兄弟呢？对吧？好啊，现在就是自由辩论。什么亲兄弟、兄弟死党啊？一般的朋友还是什么朋友？既然他是黑暗料理，对，你可以不吃，你可以委婉的告诉他，你还可以甚至教他怎么做饭，你可以手把手的教学，你还可以告诉他这样做更好吃，然后你给他做一顿饭，对不对？我也做怎么办？先让我夸夸你，既然是黑暗料理，你为什么要吃呢？你的肚子，你要照顾好自己身体啊！为什么还要训练呢？万一你明天还要骑自行车撞石头呢，对不对？万一你还要抱着一个轮胎啊，锻炼十几圈，跑操场20圈，对不对？我可以啊！所以我觉得他可以不吃。拉肚子了，为什么要骑自行车呢？对啊，这叫计划，是准备。计划赶不上变化吗？啊，没那么准备时间。跟彩排。来，我们专家评分组同意正方的举左手，击方
举右手来，请投票。你们给我记得，当浑浊成为一种常态的时候，需要清白来维持正义。我愿赌，堂堂正义，做行除外，耶！好的，那现在请我们所有成员都握手躺好，我们期待下一次的较量。疫情期间，疫情期间，哎呀，握手真的很虚伪。疫情期间。